战，他还是得重新再打。冠军，但是长一点。哇，西装再划一下西装，肌肉类型相对来说更好看一些。抓低手的迎击抓得好。哦，这个几分钟就进入了决赛，结束了比赛，进入了比赛。相反，安德雷经过3局苦战啊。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哦，这下很重，前手。2下、3下、4下。哇，很快啊，罗。哦，又是一套组合拳，很快啊。哎，你看，又是前手平勾打了对方，被动。啊，转身边拳，刚刚我提到，再推高手，安德雷的必杀技之一啊。哇，中扫腿很重。高扫躲开。连续击打。还有最后的30秒，第2局的比赛。推开，当心高扫。哇，很重啊！下载昆仑决的官方 APP， 参与我们的浑身解数。哇，干扰性太强了。对，尤其是从心理上啊。对。拳击选手要重出30公斤，将近40公斤。再学西装。后的1分钟，最后的昆仑决2016年的这种冠军金腰带，到底会落在谁的手里呢？在昆仑决的擂台上，经常会出现这种翻盘，就像安德雷之前对阵格劳尔一个转身边拳，哦，一个重拳击中面门，双方战平，下赛1局。This bout 里面能不能体现自己更全面的技术？安德雷逼得比较紧呐，安德雷心里肯定还是想蝉联自己这个世界冠军的昆仑决的重量级的世界冠军金腰带啊！高扫。但是他的稍微低了一些。哇，击负好响！转身摆拳。前手压得很准呐，很近，而且很近距离的，发力非常的晚。正蹬腿直接蹬到面门。比赛结果，红方胜。有请我们的搏击宝贝，将100公斤以上级的世界冠军金腰带呈上来。那么再次恭喜中